你看你嘴巴痒啊，啊，一天东咬西咬的。咬坏哥哥的鞋子，小心哥哥哪天炖了你。你这个嘴巴一天痒是不是啊？那么爱咬东西。你我也咬啊！你这个笨鹅，笨鹅，笨鹅，笨鹅。最喜欢东咬西咬的，我就做个口罩，把你的嘴巴给你套住。还有啊，再咬我把你给扔出去。骂一下又生气了。